刚刚我们成人都做了洗礼了，现在我想刚刚那些问话我已经不要省略，现在我要在上帝的面前请求你们，在未来的日子真的用爱用信仰、with love and faith to raise up your newborn baby, may his whole life in the right line, which God loves, and 希望他的一生在这个正确的道路上用爱跟真理来比喻他，愿你们的家庭成为一个爱的家庭，让他有一个很温馨的所在成长，好吗？来Let me do it. T.O.A. 我用水给你行洗礼，给你归一杯敬圣神的名，愿上帝的爱让你一生身体健康门福，让你的家因你得到安慰喜乐，阿们。愿伊的家庭提供一个疼的所在，予伊的囡仔来成长。社会有真侪因幼未幸，总是家里有爱，家里有信仰跟教导，那个孩子永远在一个正道上在成长。愿你圣灵与他们同在，保守他们从今到永远。阿门。那个人趴在那跑过来。OK, 好。